我好怕你不理我啊！你为我闯的祸已经够多了，我不能再这样继续了。在利用我的时候顾虑过这些吗？你凭什么现在甩开我？那不是真的，你这个只是不甘心，那不是真的喜欢。因为喜欢，所以开始担心、害怕、逃避。 甚至找任何理由阻止我心里对你的感觉，但是你明明知道你在我心目中有多么特别、多么重要，我为什么还要骗自己啊？高三，你知道我几岁了吗？重要吗？喜欢就是喜欢，没有任何原因，没有任何理由，我不在乎别人怎么看，我不怕我妈，更不怕爱上你我的未来会变成怎么样，我唯一只怕你不要我。 我喜欢你。你不怕我利用你吗？就算只是在利用我，也没有关系，我什么都不怕。